回到向选民报告。民调看中天啊，在这一今天呢，相关的媒体报道有关于呢，危机解密在2006年当中的话呢，杨苏蒂讲了一些呢，宋楚瑜跟他见面啊讲的一些话，那中间呢包括了有两个时间点，一个是七月份，一个是十月份啊。七月份的时候呢，似乎呢感觉起来想要进行若干交换，到了十月份的时候呢，他自己都已经确定参选了，但是呢他说他还在跟马英九呢谈退选的事情。好，所以这样的一个事情的话呢，回过头来看。证明了这是一个宋楚瑜的性格，也因此今年也会如法炮制继续谈，还是说呢这件事情在今年呢或许会跟当年一样遭到马英九的拒绝，但是它也反映出来宋楚瑜的政治性格呢，而这样的政治性格本身到底会不会伤害宋楚瑜在今年选举当中的态势哦？那我们先来看看呢，杨苏蒂呢最后在这个相关的危机解密当中，如我们刚才所说的哦，杨苏蒂并不是一个非常传统哦而正规的一个职业外交官，他自己常会喜欢下一些 comment 跟评论啊，他怎么评论宋楚瑜呢？我们来看看呢，杨苏蒂说他的结论，宋楚瑜是一个 wily 啊，非常狡诈而没有原则的政治人物，他操纵小小的立法院的派系，人们都很怕得罪宋，那马与蓝营要容许这样的蓝营老尾巴来咬狗到什么时候啊？这个老尾巴咬狗呢，其实是这个美国这个谚语啦，就是说通常是狗咬尾巴，好，但是有些时候是尾巴反过来咬狗哦，就咬这个狗哦，撼动整个狗，所以这样的话代表是一个非常诡异的状态，是一个不合逻辑、不合常态的一个情形。所以杨苏蒂呢，用这样的美国的谚语呢，来形容说这个摇摆狗呢，是不是国民党马英九被宋楚瑜玩在手掌当中？那显然听起来杨苏蒂自己非常的不以为然哦。好，所以呢，不晓得这个费源你怎么看？就是说，你看杨苏蒂形容这样，那当然啦，也难怪今天宋楚瑜也会用这么差劲啦、丑陋啦去形容杨苏蒂哦。这件事情可以看出什么？我想请问一下啊，这个危机解密是最近杨苏蒂才公布的吗？不是吧？不是，是媒体其实因为太多太多了，你知道吗？所以媒体就是花时间去慢慢爬书、慢慢消化、慢慢消化。对对对。所以这个时候啊，我看是时报周刊这个时候登的，当然我相信就是杨苏蒂，他是危机解密里面确实有这个东西吧？有啊，确实一定是有，只是说他讲的是在这个时候啊，在这个时候如果说公布这个事情啊，这个就如同宪宏所讲的，这可能就是。有人就不希望国清河了啊，就这个，但是但是我们在党里面啊，确实是有很多人希望国清要好好谈。所以等一下，包括我自己本人啊，我在很多的场合到现在，我包括今天，我还是希望，如果真的有谈呢，我宁愿他是真的啊。我就觉得这个。我们民进党费委员，你可能不太了解马金体制的想法哈。我怎么在真正的马金体制的想法，反而是希望宋要参选到底的，所以他不可能答应宋任何的条件，因为依现在的结构来说，宋参选到底不会对马不利。这有两个逻辑，这个其实我从八月到现在我都维持一样的讲法。第一个，蓝营在今天他要打一个悲情牌，要有一个目标的标的，他要悲情牌怎么悲情？他自己是执政党，他还打悲情牌，打得下去吗？可是呢，如果蓝营出了一个分裂者，他很可以诉诸这样的一个正当性，说，所以我们一定要全部的团结，集中全力，好，然后把一个人边缘化，弃保一个人，所以他可以操作这个点，所以才会日前会有含泪啦、含血啦、含恨啦这些说法通通出现嘛，对不对？这是第一个逻辑。第二个，马英九执政三年多，不但633跳票，哈、这些很重要的，他包括什么这个政绩、党产要归零啦，哈、通通不见的时候，那马英九要拿什么来打选战？所以你觉得宋的存在对他来说，宋的存在对他来说，可以把部分反马势力的票给他吸纳。原来这些票很可能会跑到蔡的身上去，哈、如果他集结了这些票，某个程度加总起来，有可能在那微妙的平衡之间，马在这样一来一回之间的计算当中，他就是获益者啊。但是不管家亲，所以在这样的逻辑里面，金马体制当然希望宋参选到底、啊。对，我说不管家亲跟这个费委员是从什么样的不同的角度去观察，其实你们的结论有一点相同的、啊，就是说你们都认为这个东西出来一定是有人放话，而且放话出来之后呢，事实上是希望宋楚瑜选到底，不要协商了，不是也没得协商。
伤了，变成是这样的一个结果。我只反问一下哈，这个我对媒体啊，他讲什么，他有什么论点，我都很尊重。但是啊，大家还是可以长期观察，说看到这个媒体他的一些倾向。我请问，像三立、像民事上自由时报，什么时候有对蓝营的政治人物有做过这样子的专访，有做过这样子的这个恭维哈？这个。我就觉得这从这三个电视这三个媒体来看，他们就是希望绿营就是希望送出来选，他们就认为民进党会赢嘛，对不对？所以很多的这个评论呢，不光包括民进党，你看民进党现在对马先生是无所不用其极的攻击，请问他对宋先生有没有？没有，他就目的就是希望宋先生出来选，他就认为民进党就有机会赢嘛？这个，我相信在台湾绝大部分的人，包括嘉欣，我心里啊，我想他即使嘴巴他不这样讲，心里啊，我们这样讲，他也很难反驳的。好，不过其实各自有各自的解读，我觉得也要看这个未来的发展了坦白说呢，依照我对宋楚瑜先生的了解现在这个状况，可能未来随着选情的变化，宋楚瑜先生的打法选战策略应该都会随着选情的微妙变化，哪些状况有利于自己而做若干的调整。好，我们在进行继续讨论之前呢，我们先接听呢观众朋友的电话对这个话题来表示他们的看法。首先，我们先接听呢基隆的邱小姐，邱小姐你好。我在这里诚恳的呼吁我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不管是蓝的还是绿的，大家都快快乐乐去投马英九，用选票来肯定马总统。我们今天能够这么快乐的在夜市里，安心的美食，是谁替我们终结了这个塑化剂？民进党啊， okay. 你们真是真差劲！你们当初要那个平民的那个什么赖立生，那个赖立生，那个就是制造塑化剂的那个老板的儿子，你们现在还敢在这里每天在骂马总统 ？OK， 好，谢谢邱小姐。很显然，邱小姐应该在基隆正在逛夜市当中。我们再接听下一通呢，来自于中和的吴先生。吴先生，请说。喂，请说。其实杨如弟讲的就是说，宋楚瑜是个狡猾的政治人物，那这是大家都是认同。其实马英九这几年来做的也还不错嘛，大家都有目共睹啊。所以吴先生，你觉得宋楚瑜是狡诈的政治人物吗？应该每一个人都会有同样的认同，是以及说狡诈的政治人物，还有你们评论者，像谢宏先生也是一个狡诈的评论人员。因为他 OK， 谢吴先生我觉得不要进行相关的人身攻击OK 尤其是我觉得选举的人当然必须要经过检验了所以我觉得以候选人为主好，我们接下来呢接替呢桃园的李小姐，那个杨建豪你要去跟李登辉讲，叫他不要那么坏心。国民党培养他当总统，还有那个宋楚瑜也是，国民党培养他当了省长他以为他自己人很行要不是国民培养他，他是什么东西他们俩那么坏坏得是天谴。OK， 好，非常谢谢李小姐。我想李小姐讲的应该是说，这个李登辉先生生病，是不是让马英九去看他这件事情了我们待会儿呢，可以稍微聊一下这方面。其实现在来看的话呢，今年选举虽然我一直在讲说蛮冷的，我想大家应该也这种感觉。但最近这就是自从宋楚瑜他的联署过了35万，他也去递送了，然后呢正式宣布参选到底之后呢，其实蛮多的一些变数呢，似乎越来越多，也让整个选情呢看起来似乎呢开始热起来了。我想大家的关心程度也越来越高。好了，我们休息会儿呢，再回到现场继续讨论。